我希望买房阿元这个频道能够量产出更多因为自产高雄而变得滋润的人，然后要干嘛？要看怎样回馈社会啊，这个我已经在做了。希望这个时代能够因为有买房阿元这个频道能够变得好一点。这个时代破破烂烂，总是要有人缝缝补补。那透过房地产的累积，这可以让我们在缝缝补补的时候没那么有压力。现实层面上，钱还是很重要的啊，行有余力才有资格帮助别人。那你有钱支撑，才能长长久久的帮忙下去。最后，新的一年到来，每年你都是过年大失血要去包红包的那个人。那我也准备了这一叠红包来送给你个头啦，我也失血啊，我捐出去，捐给更需要的机构。祝你2025新年快乐！祝你2025你的租客缴租金不出问题！祝2025你家社区实价登录持续向上！祝你2025赚到很多钱，新年快乐！先说结论，关键字是硬，意思是今年的房价会很硬，不会崩盘，也不会大涨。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现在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今天我来跟你讨论2025房市代表字，这是我们来聊2025的房市代表字。这是一个新闻，标题我念一下，天下杂志的报道：2025房市代表字硬。房价会不会跌？何时是最佳买房时机？那这个代表字是由不动产联盟总会所发出的。林正雄林理事长指出，明年面对各项，这是在2024的时候讲的，2025会面对各项挑战，不动产业将展现硬实力。对消费者来说，现在反而是最棒的购物硬时代。这个硬指的是房价还是很坚挺，房市的价格仍然具有5大支撑。第一个，家庭形态改变，家户数增加之刚性需求。第二个，因应绿色通膨衍生之预期买盘。第三个，股市成长获利投入房市自产保值。第四个，未来房屋土地供给将越来越少。第五个，超高屋龄时代，对安全住宅的急性换屋需求，而且他也建议了政府要针对3个面向加强推出新青安 2.0。 第一，需要更优惠，将暴冲的房地合一税收还利于民，提供1%以上的利息补贴。第二，更多元，以房市政策促进生育率，生越多补贴越多。第三，更严格的审查标准，并且定法则去吓阻炒房买盘。所以你要知道今年的房市大势会长怎样。那我们就来聊这个林理事长的分析。当然啦，他是业内人士嘛，所以前面讲的那些当然就是有利于这个产业界。你不要说他今天是我做理事长，或是你去做那个理事长，你当然要为这些会员讲话对，所以先说结论，我自己这样乍看下，我认为我蛮同意的你有在看我的频道也就知道，除了这个5大支撑，除了这个绿色通膨以外，我片子是都有拍过。那也就是说，现在的房地产基本面还是很稳健，尤其是中古屋的卖房，没有什么要便宜卖的理由。那目前我在高雄，我也没看到什么崩盘的状况。然后我们的央行总裁杨金龙杨总裁现在也收手了，第8波信用管制并没有掉下来。所以我们可以猜测，今年的房市政府的目标应该就是维稳，他没有想要崩盘。如果他要崩盘的话，12月19号就会出现第8波信用管制了。那也就是说，我们在今年不会看到什么一年暴涨30%这种夸张的幅度，最可能的状况就是小涨一点点，这样缓涨上去。这个事情对我们来说还是好事情，对还没上车的同学来说还是有补上车的机会，已经上车的也可以休息一下。你现在休息你不用怕说他存钱买第2屋的时候，这个房价要暴冲上去，变成你买第2屋的那个成本很高，那现在房价停在那边等你嘛，赶快存钱。另外，林理事长的3个关于新青安的建议，我也是认为他提的蛮好的，他一定有参考过相当多的资料。2024年的房地合一税税收有机会超过新台币650亿，已经超过了。现在我在录这支片子的时候是数字还没出来，但我们自己都在估应该会超过700亿。那我们拿房地合一税一年700亿呢，700亿呢可以盖多少社会住宅，可以推动多少政策？那我们拿出这个钱来继续补助新青安，或是出台其他能够支持年轻人买房的政策，这都是很好的事情。然后房市政策促进生育率，生越多补贴越多。这不是我之前有拍片在讲八卦的时候特别提这个政策，反正台湾人就喜欢投资房地产，那你就把低生育率跟投资房地产这件事情绑定嘛。
你生越多就给你更多的那个8成甚至9成的贷款息，我也不是喜欢用这种方式来多子多孙多房子这样我之前也有提过，第2胎以上买房就要有补助之类的，这个政策就很香啊，这一定会刺激非常多的年轻小夫妻，就不然来生一下好了，让生育率暴涨起来。然后这些出生的小孩，未来每个人可以分配到一间房子，就是父母就会给他帮他买嘛，然后父母帮他买的，政府会补助很多嘛之类的，让未来又不太会有什么居住正义的问题。那最后的更严格，就是跟我的建议一样，就是出台新青安禁售的相关政策，就是说假设你用新青安，那你10年之内你就不能转卖这样。我也是觉得我还可以啦，就是我之前思考的方向跟这些房地产产业界的领军人物们的判断是差不多。最后你要知道2025的剧本应该怎么走。那最后我们来讲一下2025的剧本。先说结论，你是自住的话还是一样，能上车就赶快上车，就趁现在这不涨不跌的时候，你比较好上车啦。而且又过到新的一年，银行的水位不是都开出来不会有那么多奇怪的 FOMO 的年轻人走购新青安来跟你抢房子，像之前那个什么开底合一啊，就是开价跟成交价是一个价格，就很夸张啊。那就是我在看我都觉得房市明显过热，不太健康。那相反的，你现在是有机会杀价的。当然这个杀价不会是什么人家开2000万你给他杀到1000万，不会是这样，但是你可能可以取得到比方说2023 2022的价格。因为2024是怎样？2024是大家卖方都在乱开啦，真的都在乱开啦。本来想卖1200，房仲看一看之后说，好，那我要帮你开个1598卖，就是这样。为什么？房地产很热，这种乱象就跑出来。那他从头到尾都是1200，你现在是有机会去谈到比较好的价钱，房仲也比较会帮你讲话。那如果是自产的话，我跟你说，能进场还是要赶快进场，因为这个时间点更有机会会出现好的物件。为什么？因为现在市场走冷啊。所以房仲为了生存，他们会更努力的去开发好物件，他们会更认真的去说服这些屋主。不然你看他手上这些房地产大热的时候都还没卖掉房子，在房地产变冷的时候是不是更难卖？所以房仲为了生存就必须去挖出更好的物件。像我之前在那个台湾房屋的 LINE， 那个我不是说可以加他的 LINE 看他 PO 的房子，我自己也有看啊，我自己也是加，然后看他 PO 的房子，那个很夸张呢。那高医大附近有一个隔套的透天，隔了几套？隔了52套，一个案子隔52套，你有没有看过？里面还有电梯啊，就有这种东西啊，收租专用的，而且是专业包租公，有那个体量的。那现在啊，已经出现了开价的投报率，这样换算起来租金比就有4%、5%的东西，这些在之前都没有看过。那现在房地产变冷的时候就会跑出来，所以你只要担心自己的钱不够，或是资格不够，不用担心货不够好。那最后就是手上有房子的人，我的建议是能不卖就不要卖，因为你接下来一定也会遇到房仲来跟你讲说什么啊，你要卖你就现在卖，不然你晚几个月卖你少赚好几百万之类的，除非你有用钱的需求啦，不然我真的是建议就继续抱着。为什么？因为寒冬过后便是春天嘛，后面还是会有再度上涨的机会，房地产是一个周期，那你现在卖真的会很可惜。房地产的周期不是这样看的，不是什么你2024年看2025年你觉得怪怪的要崩，而是那种你回过头，你2030年回过头来看2024、2025，对啊，那干嘛要现在把它卖掉？对，那大概就是这样。对这几件事情先讲，不然怕忘记。就现在不是房地产吹冷风嘛，这已经是事实了。那我自己的观察是这样跟你分享一下。先说台北台北市、新北市。那台北目前依然持续在成交那成交的行情没有特别的高，也没有特别的低，就行情这样。只是说现在的买方分布已经变成说 50% 是自住换屋那 50% 是财富传承，投资客几乎都离开台北了。那我想这个也不赖嘛，就没有投资客在那边恶性炒作那前面讲到那个 50% 自住换屋很重要的考量就是小朋友的学区所以蛋黄依然非常坚挺那 50% 的财富传承那财富传承讲的就是就天龙人嘛有钱的天龙人，那通常都是怎样？长辈就是看生几个小孩，然后每个小孩一人帮他们买一间这样要给小孩的这种属性，所以他那个也没有要投资，也没有要炒作啦，就是保值就好财富传承那你有钱，你要放在全台湾最顶尖的房地产市场来自住换屋或是财富传承都可以只是说现在成交在4500万以上已经是目前的常态我居然还有观众去买超过1亿的大安区房子，
然后他们说我台北前辈的团队服务是非常的顶级啊，他们的家族很满意这样。对，所以你要看那些财富传承用的房子或者好学区的房子哦，你就加我前辈的 LINE， 小老鼠拜台北，小老鼠买台北这样，加了你就看到他的大头贴，那个是助理在顾的，那他们会不定期的 po 这些房子给你参考。OK 啊，那讲完台北讲高雄啊，高雄的情况是也一样市场降温那之前的乱买乱出价族群就不见了，我认为这样很好。因为这样子我们就可以专心瞄准重大建设，就比较不会有那外行乱出高价的乱，你知道？那自从我拍了会员影片我会员影片不是都会拍重大建设嘛？那陆陆续续我拍了高雄的重大建设有，楠梓台积电到凹子底3大开发案、富邦凹子底 BOT 案，到71期4地重划、新高雄火车站，到亚洲新湾区你们观众很奇怪我拍一个重大建设，你们就跟着买一个重大建设附近。高雄我是很有信心没想到说，这个观众好像比我还有信心买的比我还贵，买的比我还多，真是蛮夸张那看好高雄，你瞄准重大建设，就找我推荐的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那在高雄你要卖还是要买那你就给他们一条龙就好了，就跟我一样，我过去10几年都是他们处理的，这是真的那我付的中介费这样子加起来早就超过7位数，那你看我还是愿意推荐他们就是真的很没问题嘛很专业很 OK。 他们的 LINE 是小老鼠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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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小老鼠5个 go那他们有答应我说会 po 在这支 LINE 的房子是都会挑过就是专门给买房阿元的观众，那这些房子都怎样，都适合自产，也都在重大建设旁边，你可以加那个 LINE 来看看高雄没有台北那么贵祝你自产顺利，来高雄玩得开心，赞赞。讲八卦，我自己看一看过去的2024年，如果要替2024年这出房地产电影写下影评，我自己是会写，就像小孩子玩火一样，怎样又菜又爱玩，玩到差点就要烧起来，然后就被大人来处罚。我刚刚的影评里面提到的小孩玩火、大人处罚这些字眼，你都猜得到对应的意思。对啊，2024的房地产真是一场闹剧啦，政府就要还涨，那年轻人就要用新青安买房子，本来就好好的相安无事，结果就怕房价暴涨，自己没上车就变成恐惧性的，那猛爆性的去做大涨，那政府怕失控。更重要的国计民生经济大局，政府不是有房价要处理呢，它是处理经济，好像现在管房价变央行的事，根本就不关央行，是内政部的事。可是内政部你看都躲起来，然后都推那个杨总裁出来，所以央行在6月13号祭出了第6波信用管制，第二屋6成，又在9月19号祭出了第7波信用管制，第二屋5成。瞬间压制住局势，就会变成政策。政策的意思是要修法，那你日后要撤销掉超级困难超级困难，就是要进立法院的。可是今天是请那个央行出手，这叫信用管制那说法上是怎样？说法上是日后央行说取消就取消了，说取消就是说它施政上它没有代价，派央行出来，这也是情有可原这也是个很合理的做法。不然你看内政部的法令就变成政策的东西，那个限制才大，根本都摆脱不掉。比方说豪宅线内政部讲说高价住宅到今年几年了，14年了，它的价格都还没动过。对，所以房地产的政策还是尽量不要让内政部去参与。那央行做这个短期踩刹车，它一松开就松开了，这个都不用立法院，这个央行自己开会，然后再宣布一下就可以做调整，动态的调整施政上没有代价，我认为这个比较好啦。那我还是认为还涨就好了，你那个去年那种大场面干脆就不要发生比较好，那一发生大家都被处罚，这就很像以前国中生怎样，我说我的国中啦，大家怎样偷带手机出来玩嘛，对不对？那有默契，大家有共识，老师也怎样，老师自己也在带对啊，大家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那就算了，你不要再上课玩给我看，那逼我处罚你这样。结果那个国中生玩着玩着，攀比风气盛行，大家都在带。学校附近的通讯行还炫耀手机卖出新高价，买方是用国中生安心买手机分期付款专案的学生。对啊，那逼的校长出来震怒，把手机全部都管制起来。那连附近的通讯行也收到警告，你那个国中生专案就不能再这样干，是不是很像？对啊，我知道这个例子不好，但这个就是2024年的状态，又菜又爱玩，玩到差点烧起来了，逼老师出手这样。回顾我今天讲的2025代表字，不动产联盟总会理事长讲的硬，你信吗？
对不对？你信吗？你是不是比较想帮2025的房地产关键字写个崩，对不对？我会说崩盘这种惨况应该是看不见的，道理我前面都讲了，目前真的是没有崩的条件。我也不是什么无脑死多头了。如果房地产要崩，我也会排面讲，因为我要跑啊，不然嘞。那现在房地产吹起冷风，这个东西是事实。最佳策略是什么？最佳策略是趁着吹冷风的时候，还是要去做对自己有利的事情。众人恐惧，你贪婪。巴菲特不是都这样吗？好，来，众人恐惧，你贪婪这件事情为什么那么难？为什么那么难做到？因为它反人性、反人类，大家都怕崩，你还冲进去买，你很勇哦，就是这样。但事实上，我们有在做重大建设功课的，我们都还陆续在看呢。你问我为什么不会怕？其实我早就在付费会员影片里面讲的非常清楚了。因为重大建设这个东西它怎样？它贯穿周期，它盖它的无视房地产冷暖，对不对？我乱讲，就那个像我会员里面提到的那个富邦奥兹迪 BOT 案要新开汉神3馆，会有商办旅馆百货公司，超大规模。它会因为说这个2025房地产好像转大，算我们不盖了，全部停工。不会嘛？那重大建设是一回事，这还是民间投资嘞。民间投资是很受经济风向标的那个影响。那政府的重大建设这个更没有事了，对不对？日前宣布的一样，我会员影片也有拍，叫做高铁南延屏东案，高铁增设高雄站，高雄有2个站哦，高铁左营站、高铁高雄站。这东西会跟房地产的景气有什么屁关系？没有嘛，它只是说要盖就是盖了。重大建设贯穿周期，它盖它的基本上是无视房地产冷暖的。那我当初选择了重大建设这个流派，这个就让我获得了抵抗房地产冷风的抗体。这不是我害不害怕的问题，而是我根本就没在管，我就是等我的重大建设，我 care 的重大建设，能够引入后面的就业人口的重大建设，能够改变当地房地产格局的重大建设。我不用去看那个房地产冷暖，我去看那个重大建设就好。反观应该要怎样？越冷越好，这样才不会有好东西，然后大家都在抢。高雄的重大建设真的很多了，真的是政府的亲儿子，政党的亲儿子，真的会盖出来。之后我就会变成先知。其实我已经当先知好几次，政府公开资料要去查就有的东西，我也不知道，大家都不做这个功课，那慢慢查，慢慢等，埋在旁边等政府的公共工程就好了。套用台北的经验，这东西叫捷运，对不对？你一个破公寓，然后说旁边会有盖一个捷运站，你那个破公寓你什么事情都没做，突然就涨价了，凭什么？就是重大建设去帮你加值。那我在高雄，我基本上只是在复制台北经验而已，我不是说捷运，而是说重大建设的这个经验。高雄捷运也是蛮鸟的，这个我改天再拍个会员片讲。台北是这样，那个捷运宅一定就很棒、很夯、很贵，这样能卖出溢价。高雄捷运没什么人理它呢，高雄捷运基本上是现在都呈现一个叫做买房子送捷运的状态，就是对房价没有什么抬升的作用。这个我改天再好好拍一集。好，那房地产吹冷风这件事情，我经历过很多次，包含2016到2019那淡到不行的房地产市场。那个时候有多淡，我在之前的八卦有讲过。那时候我还在内科上班，然后就滑说什么房仲连锁店点一起倒闭，什么有的没的，是这么惨、这么淡、这么差哦。现在2024、2025明显还是体质好非常的多的，所以我没差一样啊。你要是现在手上有房子是2016到2019年进的货，你怕什么？所以我没差。重大建设也没差，重大建设流派就是这里好，根本就是抱大腿的策略，又粗又壮，政府或民间好几十亿、100亿的大腿就晾在那边，你还不去抱？你抱上去，你还管什么房地产冷暖？你还管房地产崩盘？那都不关你的事。如果你有在房地产自产的道路上有一点点的迷茫是很正常的，因为你打开 YouTube、打开新闻，每个都老师。每个老师讲的都有道理，那你不知道听谁的，你也不用听我的，因为我是听政府重大建设的而已。重大建设，欢迎你跟我一样一起加入重大建设这个自产流派。过去10年，高雄的重大建设带来我如今滋润的日子。未来10年，高雄的重大建设比起来猛呢，猛爆了呢。对啊，所以10年后，高雄靠重大建设能累积成什么样子，看政府的表现咯。高雄的重大建设功课，我都帮你挑出猛的做完了，有那种不猛的，就是什么要成立一个里民活动中心，那对附近房价没什么影响，那就算了好，我帮你挑出猛的，对附近房地产格局有帮助的重大建设，我都把它拍成付费会员影片，知识有价，我做功课的时间有价。
我要去参加公听会的那个时间有假，所以高雄对房地产长期自产帮助非常大的重大建设功课，我都帮你做完，你付费我收钱，那我的作业给你抄，这样就完事了，你也不用感谢我哦，大家互不相欠。我希望买房阿元这个频道能够量产出更多因为自产高雄而变得滋润的人，然后要干嘛？要看怎样回馈社会啊，这个我已经在做了。希望这个时代能够因为有买房阿元这个频道能够变好一点。这个时代破破烂烂，总是要有人缝缝补补。那透过房地产的累积，这可以让我们在缝缝补补的时候没那么有压力。现实层面上，钱还是很重要的，行有余力才有资格帮助别人。哦，那你有钱支撑，才能长长久久的帮忙下去。最后，新的一年到来，每年你都是过年大失血要去包红包的那个人。那我也准备了这一叠红包哦，来送给你个头啦。我也失血啊，我捐出去，捐给更需要的机构。祝你2025新年快乐！祝你2025你的租客缴租金不出问题。祝2025你家社区实价登录持续向上。祝你2025赚到很多钱，新年快乐！